以色列从加沙撤军，并非代表着哈以冲突的结束，反而是下一场战争的开始。目前，以军主力部队开始向北运动，谁是以色列的下一个目标？而在俄乌方面，除了黑海舰队，俄波罗的海舰队也遭殃了。一艘豹突级导弹护卫舰被乌军爆破，俄军如今面临着无油可用的境地。下面大兵就和各位一起聊聊这些事儿。4月7号，以色列国防军发言人宣布，已经从加沙南部撤出了大部分地面军队，仅留下了一个纳哈尔旅。当时呢，有观点认为，原本对哈以冲突持强硬态度的 IDF 突然选择撤军，如今以色列面临着巨大的国际压力。虽然同时以军呢在正面战场上击败了哈马斯，但无穷无尽的治安战也让以军精疲力尽，始终无法完全控制加沙区域。同时，由伊朗支持的多个武装势力开始对以色列本土展开袭击，这让以军不得不收缩兵力，以加强对本土的防御。然而最近呢，以军的动向却有些出乎预料。4月10号，以色列国防部突然宣布，他们将在西加利利地区以及以色列的西北海岸开始大规模演习，并且为黎巴嫩南部战线做好准备。同时，多家军事媒体爆出，观察到以色列大量士兵以及重型武器正在向以色列北部移动。以色列北部和2个国家接壤，分别是黎巴嫩和叙利亚，同时还有一个重要的争议性区域——戈兰高地。黎巴嫩武装势力呢，长期受到伊朗的援助，属于抵抗之狐的成员之一。从4月1号之后，黎巴嫩武装对以色列境内的袭击平均为每天8次，包括火箭炮、迫击炮以及自杀式无人机。但综合来看，黎巴嫩武装的袭扰虽然十分频繁，但对以色列是无法构成有效的威胁，更不至于从以色列调集大军。所以呢，大兵认为这次以军的目的它不在黎巴嫩。而另一个在以色列北部的国家是叙利亚。在第3次中东战争中，以色列占领了原属于叙利亚的戈兰高地。虽然以军已经在事实上控制了这一区域，但国际上尚未承认以色列对此区域的主权。与此同时，叙利亚境内呢也有数个接受伊朗援助和命令的武装势力。在哈以冲突开始后，他们也对以色列境内展开袭扰。但和黎巴嫩一样，这些武装势力并不属于正规军，善于躲藏和游击，不至于让以军大规模集结。所以大兵认为，以军这次的目标呢，并非叙利亚和黎巴嫩的当地武装。有观众看到这里啊，可能会有疑惑：这个大兵就知道瞎扯。既然这2个都不是以色列的目标，那么以色列为什么要向北调兵呢？除了这2个当地武装势力外呢，最近的中东还冒出了一个外来者，他也是大兵频道的老朋友，那就是俄罗斯军队。俄罗斯国防部在4月3号宣布，已经在叙利亚控制的戈兰高地区域内部署了更多的军队，目的是督促叙利亚内战停火。关于这件事儿，大兵之前的节目也提到过，这里就不再赘述了。我们要注意啊，在哈以冲突爆发后，俄罗斯和以色列的关系一路降至冰点。在俄乌战争爆发之前，俄罗斯和以色列是存在一些军火交易，但在俄乌开始后，以色列跟随着北约一同对俄罗斯展开了制裁。而在哈以冲突爆发后，俄罗斯屡次通过外交手段对以色列谴责，同时伊朗及其下属的武装势力也从不明渠道获得了大量的俄罗斯武器装备。而在4月1号之后，俄罗斯谴责以色列对叙利亚的袭击是不可接受的行为，并且要求联合国安理会对此作出回应。如今在戈兰高地的俄军部队数量和武器配比不明，而对于以色列来说，俄罗斯军队的威慑力要远超过附近一群的虾兵蟹将。毕竟虽然在俄乌战场上俄军表现不佳，但其战斗能力依旧不可小觑。而纵观这次事件，以军主力从加沙撤出，调转北部，很有可能是摩萨德收到了某种信息，以至于让以色列国防部认为在北部出现了巨大的威胁，所以提前将主力部队转移，放弃了长期经营的加沙。综合来看，以军防备俄罗斯的可能性是最大的。目前呢，在俄乌战场，俄军已经基本控制了主动权，就算俄军的人数是乌军的10倍，但是由于没有制空权以及乌军坚强的抵抗，俄军始终无法在地面战场实现大规模的突破，战事陷入了僵局。而俄军最近招募了大量的合同兵，现役部队达到了惊人的150万，他们拥有高昂的工资。
如果不把这些大头兵转化为战场上的战果，那么这些白吃军饷的俄军就会极大程度地拖累俄罗斯的经济。所以目前的俄罗斯呢，迫切地想要改变局势，即将在5月开启的大规模攻势就是证明。届时俄军极有可能在哈尔科夫州开辟一条新的战线。同时，俄罗斯的野心不止于乌克兰，但他又不敢直接和北约爆发冲突，所以俄军需要另一个发泄口，以图将军事实力转化为实际利益。恰好戈兰高地是一片争议性区域，而以色列违反了联合国安理会的停战决议。作为联合国安理会常任理事国，俄罗斯在国际法上是有权以联合国的名义强制干预中东局势的，比如占领戈兰高地。由于戈兰高地并非以色列的主权地区，如果俄军在此展开军事行动，国际社会将很难从国际法出发对俄军的行为进行定性。有句古话叫做师出有名，俄军这次出兵戈兰高地就是想要占据道德的制高点，以大义为名行战争之实。当然呢，以上这些仅是大兵作为一个军事爱好者，结合当前的信息做出的推测。大家有什么看法，也欢迎发表在评论区。不过既然说到了俄罗斯啊，我们接下来就把目光放在俄乌冲突上。4月7号，乌克兰情报局发布了一段视频，俄罗斯波罗的海舰队所属的一艘豹图 M 级导弹护卫舰发生了剧烈的火灾。根据乌情报局的描述，着火原因呢是控制室发生了爆炸。豹图 M 级护卫舰是俄军在2010年开发的一款小吨位导弹护卫舰，排水量为949吨，舰身上拥有8个反舰垂发单元，能够发射口径和锆玛瑙等中远程反舰巡航导弹。这次事件的发生地点位于加里宁格勒的斯克海军基地。最近，为了回应北约在波罗的海进行的联合军演，加里宁格勒州的俄军舰队进行了几次电子战演习。爱沙尼亚和英国官员指挥俄军通过这种方式来攻击波罗的海沿岸国家的 GPS 信号，其中呢甚至涉及了英国国防部长格兰特·沙普斯。3月15号，英国国防部长在前往波兰访问时，靠近了加里宁格勒的领空，随后便遭遇了不明的电磁干扰。这些干扰呢，导致飞机的 GPS 失灵，但最终飞机平稳降落，没有造成人员伤亡。可以看出，加里宁格勒是俄罗斯插在北约内部的一颗钉子。普京坐在克里姆林宫，随时能通过遥控器操纵加里宁格勒，对附近的北约国家形成威慑。为此，俄罗斯从冷战开始就开始对这座城市进行军事化改造。时至今日，加里宁格勒已经变成了一个堡垒化的城市，城内至少驻扎了1个师的俄军，整座城市固若金汤，易守难攻。然而，即便俄罗斯想尽办法试图加强这座城市的安全，但依旧被乌克兰发现了弱点。根据乌克兰媒体援引内部人士的消息，这次的特别着火行动呢，是乌克兰情报局的杰作。他们通过某种途径悄无声息地渗透进了俄罗斯这座堡垒中，并对指定目标发动了袭击。同时，我们也能看出俄军的防护措施呢，几乎形同虚设。无论是去年乌克兰情报局通过发展线人烧毁了俄军腹地的苏三四，还是这次特别的着火行动，都是从正面证明了俄罗斯对其军事设施的防备是严重的不足，甚至存在极大漏洞的。而在俄乌战争爆发2年后，这种漏洞依旧存在，又进一步证明了俄军内部的体制僵化，难以进行改革，以至于一个极度危险的顽疾耗时2年也没有完成医治。如果俄罗斯继续保持这种状态，那大兵可以肯定，特别着火行动会继续发生，并且着火的地点呢，也会越来越令人诧异。这次是加里宁格勒的港口，下次就可能是克里姆林宫的房顶。除了着火之外呢，俄罗斯最近还有一件不顺心的事情，就是他们现在已经没有油了。俄罗斯拥有辽阔的国土，一直是欧洲最大的能源出口国。依靠出口能源，俄罗斯获得了巨量的资金，用于加强军备。然而，在最近1个月，乌克兰使用无人机对俄罗斯境内的能源设施进行了系统性的打击，这一招呢，可谓是卡住了俄罗斯的脖子。要知道，俄罗斯坦克是很多呀，但坦克越多，要消耗的能源也就更多。因此，当前俄罗斯对石油能源更加的依赖。然而，由于乌克兰的无人机攻击，俄罗斯东部10几个大型炼油厂都因为火灾而暂停了工作。比如4月2号凌晨，一架乌克兰无人机袭击了俄罗斯卡姆斯克市一处炼油厂，
该炼油厂呢是俄罗斯第3大炼油厂了，产量约为34万桶每天。一位北约官员透露，俄罗斯目前的石油产量已经下降了14%，造成了俄罗斯国内和出口油价飙升。面对这种情况，贵为欧洲最大能源出口国的俄罗斯也不得不服软了。毕竟坦克是不看你脸色呀，没有油，你就是拿着枪指着，他也得趴窝。4月8号，路透社援引3位业内人士消息，俄罗斯要求哈萨克斯坦建立10万吨汽油的应急储备。哈萨克斯坦呢可以向俄罗斯供应，以防乌克兰无人机袭击导致的炼油厂停产和俄罗斯内部的能源短缺。其中一位不愿意透露姓名的消息人士表示，哈萨克斯坦和俄罗斯已经达成协议，允许俄罗斯使用哈萨克斯坦的汽油储备。然而，哈萨克斯坦能源部长顾问辛吉斯·伊利亚索夫否认哈萨克斯坦能源部收到了俄罗斯的此类请求。同时，俄罗斯大幅度增加了从白俄罗斯的汽油进口。俄罗斯在3月上半月从白俄进口了3000吨汽油，而2月为590吨，在1月甚至没有汽油进口。俄罗斯最近愈发增加的汽油进口量表明，乌克兰的战术确实对俄罗斯造成了不小的麻烦。但对于乌克兰来说呢，这还不够。如何让乌克兰扛住俄军即将发起的大规模攻势，是希尔斯基最难解决的问题。对此，各位有什么看法？欢迎发表在评论区。本期视频到此结束。